立法委员郭国文为着要照顾台湾的弱势家庭，是举办第一届 Uncle 带队野餐活动，上午伫三雄花园水稻博物馆登场。即个是串联台湾五间的博物馆，以着行动列车方式，让学生透过参观游戏来认识台湾文化啊个历史，嘛让因会当增加课本以外知识，度过充实的一天。十八号上午来到三雄花园水稻博物馆，会使看到真侪学生聚集做伙。因拢是即届来参与立委国顾问规划 Uncle 带队野餐的学生，即个活动串联五间的博物馆，用参观游戏的方式，让学生会使熟悉台南的文化甲历史。今天哈、哦，那个我们特别来举办呢这个 Uncle 带队野餐去的这个活动，其实这一次其实已经第二次了哈、哦。那我非常感谢哈、哦，我们文化局博物馆群的这个王馆长哈、哦，还有包括我们教育局一起来合办。那主要其实是针对那个不同地区的弱势的小朋友。让他们有机会来接触附近的这个文化资产，能够看到啊台南市文化资产的丰富性。台南市的文化资产其实不是在旧府城区而已，也就是说原来原县区的部分呢，也有很多文化资产被市政府还有民间人士大家共同努力的完整的把它保存下来。那我们保存下来最重要的意义是让啊下一代的小朋友能够看得到认识他们。这也是立委郭国文第二届举办安尼的活动，未来也会持续举办，并结合无同的单位甲区域，希望让更多学生会使共同参与，熟悉台南。啊，这一次是针对山区，我希望每年都能够举办。哦，啊，因为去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有所中断，那前年我办了一次，接下来有机会我会继续办。哈、哦，那可能有分区或不同的对象来举办，让更多的小朋友能够认识到台南市的美好，认识到文化资产。的这一个有趣性，那也感受到生态公园的丰富性哈。学生透过参观游戏、甲参观水稻博物馆，学习了各种课本以外的知识，同时熟悉了台南在地五间博物馆，度过充实的一天。记者郭博义三雄区采访报道。